小狗是在做鬼脸。还是二呢？小狗吃到难吃的东西，要把它吐掉。该不会是三吧？小狗的舌头太长了，收不回去。这些答案都不对哟、哦、啊！妈妈，妈妈，为什么？小狗吐出舌头，是因为它在散热。哦，小狗的身上有很多的毛，把身体盖住，再加上汗腺不发达，所以不像我们热的时候可以借由流汗来散热，它是借由舌头来散热哦。所以吐舌头是小狗散热的方式。哦，怎么样？很有趣吧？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有趣的事呢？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电鳗。没错，是电鳗。你们知道吗？电鳗会发电呢。哦，电鳗会发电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妈妈，妈妈，为什么？是 A 吗？被雷打到，所以身上有电。还是爱呢？电鳗想省电，所以等到要用电的时候就会自己放电。该不会是三吧？因为插插头的时候不小心。这些都不对哦，让我来告诉大家为什么。妈妈，妈妈，为什么？电鳗会放电保护自己，也是它捕获食物的方法哦。哦，电鳗身上80%的肌肉组织都会放电，有数千个放电体，头是正极，尾巴是负极，就好像一颗大电池一样，可以在危急的时候放电警告敌人，也可以用来电其他鱼类，这样才有食物可以吃哦。哦。自己不会被电到呢。大河马，小斑马，大肥鸭，小青蛙，大家来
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有趣的事呢？Momo，为什么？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大树。大树上有很多叶子，到了秋冬，树上的叶子会慢慢的落下。但是你们发现了吗？树上的叶子最晚掉下来哦。最晚掉下来，这是为什么呢？Momo，为什么？是一吗？因为长颈鹿吃不到上面的叶子。哎呀，哎呀，还是二呢？下面的叶子被啄木鸟震掉了。该不会是三吧？为了遮屁屁，把下面的树叶都拔光了。呼嘎下嘎，呼嘎下嘎，呼嘎呼嘎呼嘎下嘎。才不是这样的呢！Momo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树上的叶子最晚掉下来？因为它们是最晚长的。哦，树木为了生长，会把土地中的养分从下往上传送到树枝和树梢，所以树顶上的叶子是最晚生长出来的。等到天气变了，养分的供应受到限制，大树为了存活，最早长出来的老叶就会先掉下来，留下顶端的叶子咯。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有趣的事呢？Momo，为什么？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猴子。没错，猴子最爱爬树了。但是你们发现了吗？猴子的屁股是红色的。猴子的屁股是红色的。是啊，大家知道为什么猴子的屁股是红色的吗？Momo，为什么？是一吗？猴子的屁股烫伤了，还是二呢？其实猴子是穿了红色的内裤。该不会是三吧？坐到油漆还没干的椅子。并不是这样的。猴子有红彤彤的屁股，那是因为它的屁股上没有毛。哦，我们直接看到了屁股里的微血管，所以猴子的屁股看起来就是红色的喽。另外，当猴子在发情求偶的时候，血管会胀大，屁股看起来就会更红哦。去吧。